我来到你的城市，走过你来时的路。太可爱了你。哦，谢谢哲远。你会跳舞吗？我学了十几天。真的啊？那我们不唱歌好不好？我们跳舞行不行？谢谢哲远。完蛋了。如果我说你可以靠脸就红，你会高兴吗？都有吧。刚刚那个困惑的表情让我很感动。如果你的才华有一天超越你的长相，你才是真正最棒的艺人。嗯，好，加油。谢谢。